嗨，我家己烘的古早味蛋糕成功，好开心哦！你看，烘得真好呢，真水呢。啊，我无照什物比例呢，我着想着，就甲囥，想着甲囥。哦，够欢喜的啦！低筋面粉、蜂蜜、蛋白、蛋黄，另外囥。囥一点沙拉油、牛奶，就可以烤出来了。啊，太美妙了啦！哎呦呀，哦，好够水的。